大型圣诞树装置艺术搭配礼物与灯饰，令人停下脚步观看，纷纷拍照打卡，留下最美的纪念。潮州镇公所为了活络地方商圈，特别在镇内多处布置耶诞装置，其中这个三角公园的圣诞树最受民众欢迎。我们每一年的圣诞节之前，镇公所这边都会针对中山路从火车站一路下来，然后重点区域在火车站前跟三角公园这边做圣诞灯饰的布置，那它就一路到经过跨年，然后一直到春节，那春节接着就我们春节市集的活动。那会做这样布置的原因是，第一个要炒热一些年节的气氛，那第二个是让一些年轻人有感，因为我发现布置下去之后，有很多年轻人来这边要打卡要拍照。由于圣诞树吸引许多镇民来观看，假日也多了不少人潮，无形中也带动了三角公园商圈的买气，让地方更加活络。公所这边就是在这个圣诞节这么有气息的时间的加减，那在这边三角公园这个地区帮我们布置了这么大，大概有几尺高的圣诞树，真的是应该可以在带动这附近的商圈，就是多鼓励民众啊，多多来这边就是招挑打卡拍照，对，那也逛逛这附近的商圈，对，早上就阿公阿嬷在这边运动啊，对，那晚上到了就是大家下班的时间，就还蛮多人都在这边拍照打卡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哦。不少民众表示，近年公所积极美化潮州市容，乡亲都有目共睹，如今这椰蛋树不仅很有佳节气氛，也提升旅客到访意愿。经过我们地方政府，然后在这几年呢大力的美化我们的潮州的市容，然后在特别在我们一个节庆的时候美化我们这个三角公园，那这个商圈的美化呢，其实有助于我们周边的一个商圈的活络性，会增加我们在地的旅客流量，也让我们潮州人感受到美如美幻的一个新的潮州。公所强调，这圣诞树装置搭配火车站前及潮州镇公所前的老虎艺术，将持续放置到春节期间，欢迎乡亲踊跃到访潮州，欣赏镇容美景，感受地方艺文魅力。屏东新闻部张志豪采访报道。